有来到这个港口，没原因的的拘留。我心之前那个，就是我自己的一首歌。你们坐在我身旁的时候，有试过拍类似的这样的，但是那个是在录音的。 这样子就是翻唱，然后，拍是视频应该是第一次，以就。曾冠他们就是拍这个就是也也也有有看过，他们就是平常在舞台上边跳舞边唱歌多了，然后突然这样子就有点小不习惯对除了你之外的。空白，还有谁能来？ 呃，因为就其实我一直很喜欢，就是看一些就是音乐节目，所以就是之前在看歌手节目的时候，那个那时候就其实印象挺深刻的，然后就想啊、呃，有机会自己也想试一下这首歌。我、呃、确实有想过尝试别的风格，但是其实我是觉得就是啊、呃，一直以来组合。 以那个就是 p r o m a n e 就是有舞蹈那种舞台或者是比较强劲的为主嘛，所以个人的时候在翻唱的时候可能会更多的去想翻唱一些比较就是抒情一点，就是平常大家能听的歌曲。但是，但是以后有机会也会去想去尝试一些快歌什么，对。 推荐最近听的歌的话，其实我最近听的歌还蛮多的。那非要推荐一首的话，那就 Seventeen 的 Falling Flower 啊、呃，然后这首歌非常非常的好听，希望你们能喜欢。而且我也试过，就是去演奏，就是 Falling Flower 前奏的那个钢琴。所以，各位要是感兴趣的话，一定要去听我们 Falling Flower 这首。 曲子，然后，要不感兴趣的话就可以，反正也打扰不了你们多少时间，你也可以先去微博或者是抖音看一下我演奏的《Holy Flow》的前奏。这个前奏要是你听完过，你肯定就会想去听完整的版本了。然后听完我们的完整版本过后<会>，MV 也不要错过<会>，MV 也还是很感其实说实话的话，就一直以来并没有到我最满意的程度了，因为。 一是就是原作者就对这首歌的演绎已经就是到了一个就是很完美的境界，就是我要是去翻唱的话，一是个人风格想用个人个人的感觉、个人风格去唱这首歌会很难，要更加努力的感觉。这个我还没有想过，但你就其实我我觉得就是。 就你像我推荐别的成员的歌曲的时候，我会是觉得，哦、呃，因为我是真的是觉得成员唱的很好听，所以就是我会就是经常去就,就,就是说，所就是引别人入坑，就是希望他们也听。但我自己唱的话，其实我说实话，比起我强迫别人去听什么的，我就是觉得，还不如就是真正去能喜欢我的人去听，我会更开心一些。所以，可能比起文案就会更简单一些了，对。 今今天我翻唱这首《失落沙洲》，也希望呃各位很喜欢，然后我也我也会更加努力，呃，以后带来更好的自己的作品。我是翻唱谢谢你们。